大家好，我是 Coming，欢迎来到梦幻为战手游 M，也欢迎来到最后的 4S5 挑战了。这一期的推荐英雄呢是耶雷斯队的队员，当然要是你有他们的话，可能会更容易。然后时空法则呢就免疫所有弱化效果，是 Coming 最讨厌的这种挑战效果。不过当然要是没有加成队员的话呢，不妨用我的光辉队，我的英气。我的尤尼亚跟着我好久，最喜欢的人物之一，因为是大美女。然后那里雪梨，SP25 SP 那里，还有最后就是我们的罗杰罗莉杰西卡。好，基本上第一位我们就要摆好阵势，然后这里呢就是要牺牲那个尤利亚，因为要利用马修的3C 呢来强制的对他造成伤害或是攻击他，不过这里有点小 RNG，就是因为有时候那个坦，你有时候对付的坦可能是雷丁，有可能是兰迪，所以就有时候看一点情况，就可能你带的兵种可能要换，当然我之前碰到的是带那个步兵，可是在这个视频呢，等下会碰到兰迪顶，所以就变成对我们不是那么有利。好，话不多说，一开始呢就用我们的银漆召唤他的圣剑。不过这里卡米要强调是呢，这里要注意就是银漆的圣剑呢是不可以跟这个索尔的这个雷神之锤呢重叠的。他的雷神之锤呢会把你的圣剑给重置掉，那就是你一召唤了那个索尔之锤呢，那个圣剑会不见掉了，所以要注意哦。所以尽可能召唤在不在这个圣剑的同个位置。好，这里呢我们要补充这个索尔的这个体力呢，所以我们要用25呢普通攻击把这个破碎之刃给解决了，然后就可以开始玩召唤了。当然现在先不要用传送，直接召唤也是可以的。不过卡米有信心把这个雷丁给解决了。当然，这里也算是一个错误的思维。真正的思维就是应该先召唤索尔，然后就开始呢打死或是打伤雷丁呢，索尔的那个锤呢会在对2个内的敌人呢造成伤害。所以要注意就是呢，你召唤的索尔呢发动他的这个索尔之锤呢，你的人物要在他的索尔之锤的2个内呢攻击敌方，然后造成伤害呢，他就会对任何其中一个造成一个倍数的那个0.0几倍的伤害。当然，卡米现在是还没有把我的雷神的那个 AOE 的这个效果单点和 AOE 技能呢给拉高，所以呢，我是以最原始的状态，所以那个伤害和效果范围是很低的。当然，你一直升级 level 它呢，那个效果会有更多新的 debuff 效果，还有范围会扩大哦。所以当然可能这里的玩家要是呢，你们的所有已经提升到非常高的等级，或已经有开阔他的那个新的技能的等级的话呢，会打得更容易，因为造成的这个 AOE 伤害呢会更高，而且范围会更广，而且还会有一个效果是能够 debuff 让他们不能移动。不过当然这里的效果，这一关的关卡的效果是不会被弱化，所以属于那个地形的效果呢，我卡米不懂会不会还是能够实现的。不过不管怎样呢，在你们今后的道路上呢，打这个3S4S5呢，有索尔这个效果是会让关卡还有其他的挑战活动更容易的。好，这里就是发生的这个突发情况，就是这一次打呢是兰迪成功的活着，然后他代替其他人护卫，所以呢，我的尤利亚死了2次。不过不要紧，我们就是有这个罗杰在这边帮忙打。当然，大家要注意的就是呢，索尔发动这个 AOE 效果的时候，他必须在场上。要是他死亡或离场的话呢，那个他的雷神之锤基本上是没有用、没有效果的。卡米之前有试试看，当然如果我说错的话，
请更正我。不过卡米是了，就是索尔只要离场的话呢，那个锤子是完全是没有效果的，就是一个摆设品。所以呢，你们第一回合召唤的时候就要用索尔召唤那个锤，如果是等到第二回合才用它召唤锤子的话呢，它就返回，那就没有这个效果了。好，我们这里去看他们一直造成这个伤害。这里呢就打败了敌人了，然后当然卡米呢还有很多都有进步的空间了，当然这个索尔呢还要再研究一下哦。其实我对索尔也还不是那么熟了，毕竟在国服呢，我的等索尔的等级呢只是比亚洲这里高多那么一丢丢而已。好，欢迎来到节目的尾声，我们就看人物的一些装备，当然也。在大家看的时候呢，就感谢大家一路以来的支持和观看。所以呢，以后呢，卡米就应该可能不会再更新装备抽3S5和4S5了。所以还是感谢观看的玩家们和感谢大家的支持。然后近期呢，我会尽可能在这一两个月内呢，办一个抽奖活动。感谢大家的支持啊！就是会有一些官方和非官方的物品，然后也会在我会拍了一些照片呢，先放在 IG 那里给大家看看，所以大家也支持哦，感谢大家的支持、关注和点击哦，记得三连哦！我是 Kami，我们下个活动和下个更新再见喽，拜拜，谢谢你们。